每天一问，今天修什么？今天我们来修山地自行车。今天这辆山地自行车它出现了一个后轮异响的故障啊。像我们山地自行车，但凡出现后轮异响的故障，你都可以直接去想到后轴啊。一般是后轴的哪一个部件出现了一个损坏啊？来，我们看一下后轴。那么后轴一般是轴损坏了吗？当然不是啊，可能是轴里面的那个轴承或者是钢珠啊出现了损坏。这时候我们只需要进行一个对应的更换就可以了。那么如何去判断到底是不是后轴的异响呢？因为有些朋友啊说它的这个坐垫啊也会异响，比如它的撑架也会异响，对吧？我们要明确一下到底是不是轴的问题啊。那么怎么判断呢？其实很简单，来，胖老爹搭把手啊，我们把自行车给撑起来啊，撑起来之后去摇动我们的轮子啊，来看一下摇动轮子。那么摇动轮子之后，你应该如何判断呢？把你的手去搭在我们的坐垫上面。来，胖老爹把手搭在坐垫上面，然后你去感受一下这个坐垫啊有没有大幅的震动感啊。如果一旦有很强的震动感，那么就是你的轴这一块出现了问题啊。那么是不是有些朋友觉得我刚刚说的非常的玄乎啊？并不玄乎啊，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判断方式啊。如果只是轻微的一个震动是正常的，但如果出现了一个非常剧烈的震动啊，那么一定是你的轴出现了问题啊。来，我们细看一下，应该换哪个部件啊？朋友们，我们细看一下，如果你的山地自行车没有这种小钢珠的话，那么你只需要更换轴承就可以了。如果你的山地自行车有这种小钢珠的话，那么需要更换什么呢？就需要更换我们轴上面的内导。哪个是内导啊？就是这一块啊，这一块就是内导啊，两边各一个，全部更换掉。问题就这么轻松的解决掉了啊！那么朋友们，你们学会了吗？学会了一定要给胖子点个赞啊！每天一问，带你学习更多修车知识啊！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